韩国的新冠疫情日益严峻。依据最新统计，韩国单日确诊人数新增8571宗，创下了新高纪录。为了应对快速扩散的变异病毒 Omicron， 有关当局将会逐步启动新的应对机制。根据中央社报道， Omicron 传染力是 Delta 的两倍以上。专家认为，韩国单日确诊人数可能在未来一个星期内突破10000宗。防疫当局为了预防医疗体系崩溃，决定改变应对机制。当局将先在 Omicron 疫情比较严重的光州、全罗南道、京畿道、平泽市以及安城市试行新的裁剪规定，限定60岁以上的人士、密切接触者等等高危险族群接受 PCR 检查，其余的则利用居家检测试剂检查，如果出现阳性反应才接受 PCR 检测。